亚太六地卫星，是亚太星通全球高通量宽带卫星通信系统的首发星，也是世界上第一颗为移动业务优化的高通量卫星，在通信容量、载荷重量、复杂度等领域都开创了我国通信卫星研制水平的新高度。按照天地一体、安全高效、贴近用户的原则，亚太星通建设了深圳、北京、西安、香港、吉隆坡、博斯等多个关口站和国内首个支持百万级端站、千万级个人用户的新一代卫星宽带运营平台。新一代卫星宽带运营平台以客户为中心，支持虚拟运营商租用或自有系统对接等合作模式，能够为合作伙伴提供多样化定制服务，更一站式的提供客户关系管理、计费账务、3A 认证、自助服务、端站数据平台、网关云平台等功能，网络运维中心依托智能运维平台，为客户提供7x24小时全天候可视化的业务运行监控和技术支撑。亚太六地卫星能为航空、海事、陆地等领域提供多种信息化应用。当你在空中翱翔时，我们提供高速的 WiFi 信号；当你在大海远航时，我们提供实时通信服务；当你在陆地飞奔时，我们提供稳定的网络连接。哪怕是无情的灾害摧毁了地面的联系，我们仍然能在空中打通救援的信息通道。依托股东多年运营经验和丰富的卫星资源，亚太星通正加速打造国际化、市场化、专业化现代运营体系，致力于成为一带一路互联互通服务的主力军和亚太地区创新能力领先的综合型卫星通信方案提供商。